鸡鸣狗盗，出自《史记·孟尝君列传》。战国时期，孟尝君是齐国的相国，门下食客3000人。有一次出使秦国，遭到秦昭王的软禁，准备将他杀害。靠2名门客脱险，一人盗取孟尝君送给秦昭王的胡白球，行贿秦昭王的宠妃，替孟尝君说情。一人模仿鸡鸣，函谷关周遭的鸡一起鸣叫，欺骗守城人打开城门，孟尝君安全逃回齐国。司马迁强调孟尝君用人为才的智慧。现代意义，一个人的专门技术能够发挥关键作用，适当时机成就卓越的贡献。可知人才的多样性很重要，一个国家要培养各种人才，国家才会强盛。